价高涨，网络名人蔡阿嘎也有话要说。这一回是改编了当年小虎队的成名曲《青苹果乐园》，只不过把苹果的苹呢变成了贫穷的贫，歌词也描写小市民的苦，也获得了很多网友的回响。三十块钱下来，分享别人的 WiFi， 我想一生你打过来，结婚只包600，才会记得外带，偷买会花车是我最爱。网络名人蔡阿嘎最新力作，歌词大有玄机。熟悉旋律听出来了吗？是当年小虎队的成名曲。青苹果乐园被恶搞成这样，蔡阿嘎改编歌词道尽青苹一族的心声。跟着我在吉普台，跟着我不买名牌，跟着我再挣一块，这是青苹的理财。啦啦啦啦啦，我爱加比爱。啦啦啦啦啦，你。曲最后还有马头搭配演出，这个马说的就是咱们马总统，连 ending 都有爆点，对台湾经济的现况讽刺再讽刺，发挥到淋漓尽致。三立新闻徐世庭、许慧美台北采访报道。